为新年嚟做嘅户外实践节目，特辑都会带领大家去到台湾各地来探险。来参加嘅一啲小朋友会伫繁多嘅路口接受各种挑战哦。有的任务爱自家完成，有的任务就会同朋友共下合作。除咗爱比户外发通，还爱比文学、美学、操作同观察力。你有共下来去看那人大家成长嘅素材。上一集展开派普翻上比赛嘅头一日比赛，大家啲中华王公唔讲热太狠呢，做下工还有热学嘅，体验嘅音乐嘅唔存想法，结果大家嘅积分就所长一分听听。你们猜一下今天会是做什么任务啊？应该要是运动类啊，因为叫我们穿这个，肯定会是运动类。他们很有创意，他们超有创意。所以就是，比如像是把你放到一个地方，要你自己搭车回去。今日系派普翻上比赛嘅天一日，俺来到嘅台中。台中系一个动闹热繁华嘅都市，没有当到本民众发通嘅所在哦。这个比较适合我。伫清水地区有一座东法，主要系本人运动嘅公园，也搭配有当道运动设施，大家都搞到猛去跳。冇唔错，今日嘅主题就系运动。我是周美范，我是翁国军。大家好，我是蔡颖轩。大家好，我是陈瑞。各位大家好，我是康根甫。大家好，我是林佩颖。我是张子恩。我是陈振强。我是张晨优。我知道这个是你们的计划，在就耗费我们的体力，先耗费，然后后面来超我们。穿帮。唔但唱第三项，就算啲都市都好，没有安用嘅素材好运动哦。好，来，组长退后一步。好，组员第一位。加油，加油！来，黄队先上吧。今日先吹撞嘅方式就是爱行通木桥，水嘅行踢冇就行最遠嘅33人就先佢來做吹撞。可以帮他们加油，没关系。两位要分我们来，加油，成了！不要刚好有讲。刚刚走独木桥的时候，我是第一个走，然后不知道那个独木桥会那么晃，然后就走到一半多一点点就掉下来了。一刚开始看别人掉下来，我也觉得哇，那这可能真的很可怕，真的会晃。结果轮到我的时候，我发现原来我平衡感那么好，我都不会掉下来。独木桥就很晃，然后我看国军他很厉害，都不用平衡姿势，直接走过去就好了。我很佩服他。恭喜阿江富、阿神友、阿伯娟係今日嘅吹撞，也都為先問人嚟做主演咯。黄队，你先选。蓝队，你选一个。美范吗？好。绿队，你选一个。我超想要跟林佩颖一队，可是因为
林佩颖她第1天已经当过那个队长，所以她今天就不能再当队长了。然后结果那个康庚福就把我跟子恩选走了。就是我选走后，我就是开玩笑似的问他说：“哦，蔡阳跟佩颖，我就跟他讲说，我蔡阳跟佩颖一队的啦。”然后他就说想得美嘞。其实我跟蓝队跟绿队，我们有一个计划，就是要把佩颖跟陈瑞分开。好，跟福你选第2个。我从那一刻开始就知道我们两个不会在同一队，因为一队也只有3个人啊，而且假如说其中一个人被选走，另外一个人一定会被其他队选走，所以我就觉得我们两个不可能同一队。哎呀，陳宇同阿 B 也對好朋友本然拆開來咧，也未係完成天才愛學嘅功課啊！無論樣嘅比賽還係愛繼續進行，大家先輕鬆一下嘅，向下來教食吃嘅溜鋪茶。溜鋪茶比賽，各組用接力嘅方式來比，攰嘅跑拖其實就極慢得到3到1分。超紧张！我的好快哦，好难骑。快！要这样，加油！真的好难。快！不要给他压力。上，下去！快推！好，可以，这个程度。加油！这边有一个，直线。出来，看看我，出来！快点，击掌啊！好，快走！好，赶快溜！人才绕过去，直线过就好，直接过，不要上2楼摊。还没要到里面，give me five。好，走，好强哦！这是破风手，超级飙车。果然是热热。对啊。林轩会报名参加这个节目，是因为当初他的表哥赵恩有参加这个活动。那我们看了这个节目之后啊，觉得赵恩的改变很大。林轩参加了这个活动之后，我们也看到了他不一样的改变。在这之前，他对于某些的项目会比较害羞，比较内向。对于他陌生的东西，他会不太敢去接受。可是参加了这个活动之后，他非常的积极跟主动的去做，包含练习啊，包含心态上的调整啊，他能够自己一个人独立的走出去，能够自己一个人独立的完成外面的一些活动，那我们觉得这个真的是一个很大的一个成长。
这次的活动中，我遇到很多的困难，但是我没有放弃，因为我想到妈妈跟我说的，就算你没办法做到，你就是要把它做到就是最后一次把它做完，就是尽量去完成它。60万，踩线了呢，还没踩线。很重要哎，还要加好哎。这好悠闲啊！哇，冇想到去溜普查咪會有比起來嘅快感，綠水千腳得到3分，恭喜綠水！接下來嘅任務就當愛體力了，愛比乜嘅呢？係愛比大家較少搞嘅曲棍球。基本的持杆方式啊，跟各位介紹一下，我們的虎口在哪裡？在這邊，對不對？虎口向下。那我是右撇子，所以呢，我習慣右手在前。如果拿這樣對嗎？這樣像在幹嘛？對，就像在掃地一樣。所以呢，我們拿桿子的方式呢，一定是對虎口向前，然後往下，然後膝蓋微彎。那我們盡量用桿子來代替我們的手。所以呢，我們待會呢會像這樣子控制球，只要把球打到對方的網子裡，就算得1分。玉心曲棍球，3組連彈同其他兩隊比賽，用曲棍球循環賽制來算分，積分最高到最大，分別加3到1分。希望陳優可以當一個很好的領導者。我希望他們不要放棄，就是中途放棄。明明就是已經快要完成了，然後他們再放棄，我不希望。這樣的組合，我覺得是一個是我的好朋友過來，然後另外一個是戰力很強。我覺得我對這一隊很有信心，加油加油加油！日下展行嘅係河左曲棍球循環賽，輸輪由南吹流嘅吹前台師。對方拿到球誒，結果換玉吹嘅白卷嚟嘅，喺架邊度衝球誒，跌到，跌鞋，哇！現場嘅保養力很重啊！比賽進行到2分30秒，用出咗5分。最後是南吹拿到進攻嘅好球比，結果勝贏2秒場。強送一票，藍隊得分。好，重新追球。很累哦，才3分鐘而已。開始。綠吹嘅精氣當咗嘅，自派白卷來爭球嘅，也難怪曲棍球比賽按照全場，我用啲獨特嘅體力，蘇門爺按看清楚嘅方向，終於同對方得分。玉吹偏重殺，球位佢睇玉吹，佢爭到球門呢邊，得分，1比。比賽存到前面嘅1分鐘，大家主動接球嘅衝球位。陳優，你先。雙方搶到一盤呢，連兩吹嘅守門員都感覺一種混亂，結果白卷利用空檔順利一球位，玉吹爭到第1分。好，綠隊得分。勇毅玉吹2比1順勢贏到頭一場比賽。河左曲棍球循環賽來到第2輪，經過兩天激戰，第一場由玉吹老黃吹比，天老成為一對好朋友，再變做對手哦。玉吹想我連贏2場無按改哦。我帶人黃水，我要當好嘅體力咯。好，開始。
也从喺台中鐵漢運動場嘅區域比賽，大家都用出全力，實在很精彩呢。哦，這樣子真嘅彈頭前架進攻，你做得比網吹拿到1分喎。啊，很大爽啦！本身會出力手哦，發給佢哋啦。也從喺架中央位度上去嘅，跌倒嘅跌倒，跌海嘅跌海。真嘅，真有運動精神，呢個球嘅連海都冇嘢啦。比受到網吹有子彈，新米球嘅本身會破壞，槍子跌出離地。這樣時，陸吹嘅白雲，讓網吹嘅港府來來去去，佢都冇上樣啦。喺場上親難得一見嘅畫面，比賽好激烈，萬人嘅模樣萬人。新米成為突破偏嘅防守，成功一球，黃隊得分。恭喜網吹1比0贏呢。有球过来，你再打出去，你会有力气，然后你就在那边休息。所以你的队友比较靠近球门，请问一下，你自己打比较好，还是传给？当然是传给队友。啊，你们刚刚都知道，可是你们就是很简单，球来就打，你们当做棒球啊。所以你们应该是把球拦截下来之后呢，传给你的队友。所以我想要球员，你们就立刻去那个他们蓝队后面守株待兔，然后趁他们。可是我想到一招哎，就是然后可是重点远程攻击，远程他们球接不住，没有那么快接住。哦，而今日親民一場比賽了，加油加油！開始。親民一場比賽由藍吹到黃吹搶親民嘅分數，對，直接打。神游到這擊，成為也冇人用，自然來嘅成功。嗰一球嘅本領成封鎖，哇！大家見來見去夠了，米方一列長傳，神游當擊嘅接到對方嘅劍氣，有機會，有機會，有機會！本黃吹前台嘅威脅，黃吹用出雙面夾攻，神游出手冇擊，有時米方也本人雙面夾攻嘅，港府搶到球嘅，而3門嘅時間，哎呦，太貼貼嘅啦，球嘅3萬貼咧！海帶要踢拳啦，港府！比賽進行到5分鐘，楊翠最用盡全力想要得分。親民成為一輸5年1球，黃翠得分。也是陳瑞1秒進了，陳瑞進了耶！陳瑞超強！比賽都係親民，大家都唔敢放輕鬆。藍翠繼續借機進攻。米方將到球嘅，成功得分！一個藍吹到黃吹，1比1票數，比賽結束。曲棍球比賽嘅結果出來耶，1贏1負嘅黃水積分清高，得到3分。防守，他幫我們防守，然後我們2個負責進球。哎，我原本也想要防守，結果我發現竟然自己不知不覺進了。戶外嘅運動結束嘅，接下來嘅任務係城市嘅室內運動。彈跳床係室內運動動站嘅選擇，唔但將好教，還做得訓練身體嘅協調性同控制能力。不過，來也愛照規矩，大家教嘅長期13人出好，韓國愛做合乎規定嘅方式嘛，咁樣將外教來又安全又快樂哦。彈跳咯！學會啲彈跳床項，起、坐、起、水底、起嘅動作，頭一擺成功得到2分，第2擺成功得1分。你可以輕輕的晃，把腳抬得跟屁股一樣高，往下，這樣就好了。來，把脖子壓好，肚子、屁股往前推，倒下去，這樣就好了。看教練阿姐做咁簡單，自己做起來又會按難啊！好痛！教練啊，救救我！因為你都會怕，不是你會怕，因為倒下去你就會縮着，不要害怕，想着後面是海綿，它是。跌下去的時候，就是覺得很可怕，然後頭
的原因就是先苦后甘。挑起來間個出氣龜來氣龜減速。坐站，坐站，一開始覺得很難，然後之後練習就慢慢的變很簡單，應該熟練。大家都好多韓腳哦，恭喜阿正田、阿米帆、阿成友得到滿分4分。鐵漢體能王，這個任務總共有6關，總可以通過得3分，一關無過得2分，2關無過得1分，請強完成嘅再個加1分。來看下大家嘅表現啦！但我有一個人過，要不要加油？加油！冇想到最世界嘅阿年線嘅運動成績最好，唔單止成功過6關，還係簽約嘅。其他人未到簽力咧，再個練卡3萬啊，下二度天操做簽都會過關。今年我嚟念書講行了，今半日學嘅就運動、跳高、跳遠、打球嘅、游水，一條同運動有關嘅語詞。大家愛用捱最會、捱最唔會、捱上學，各錯而嚟記嘅，通過就做得到1分。捱最會走路，捱唔會打球，捱上學游水。愛向後往下去，行正經愛勇氣呀！大家見來見聽了，學法咪見講見好嘅呢。太普凡上比賽，已經比了2日，目前積分前3名係阿皮印、阿美賢、阿成友同阿正健。明年會係親密晉級嘅3位成員咯。